好，那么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数据 TTR。TTR 呢，就是它的数据存活时间，对吧？那它可以提供的表或者列的一个生命周期啊，表或者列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可以单独对某一列设置一个过期时间，那过期时间到了，它就会把数据删除掉，也不是删除，就变成了一个默认值。比如说你是整形的，那它就会变成0.000，就会变成零呗。那也可以对整张表设置一个过期时间。那这个在我们的实际应用场景，大家觉得有用吗？这其实还是蛮好用的啊。你想想，咱们的离线数据肯定是不会想着让它过期，对吧？不会删。那么，但是在我们实时场景，往往我们只需要最新的一些数据，那我们可能会设置一个 TTR，特别是什么呢？涉及到用户画像这一块，用户画像。一般咱们用户画像，新的一些标签分析的时候，只需要最近几天，甚至一天，对吧？通常可能需要3天左右啊。那可能我们就可以设置一个 TTR，设置为3天就行了呗，对吧？那过期的数据它自己会做合并的时候会做一个清理啊，还是蛮好用的。那我们先来试着来做一个列级别的 TTR，那它的语法大家瞅一瞅，只需要在单独的这一列后面加上一个什么？加上一个 TTL 语法就行，那这种方式就是对这一列做了一个过期时间的设定。那么大家注意，那你必须是，那这边你看我是不是用了咱们现有的一个列啊，对吧？以大家注意它的时间是 data time，然后呢再去加减一个什么呢？时间的固定写法叫 interval 加一个数字加一个时间单位，可以是秒、分、小时、天都可以啊。那注意这边有讲究啊，这个字段不能是组件字段，也就是说它不能是 ID， 能理解吧？不能基于 ID 来。当然还有第二个要求，就是类型必须是日期类型。来，我们先建一张表，好，建好了，接下来我们插入数据。那么插入数据的话，咱们这边要注意怎么样呢？你看这个2020年肯定到期了呗，那咱们是不是要来一个比较新的一个数据啊？当前的时间对吧？我改一下啊，现在是25，那时间应该是21，15，我看一下啊，16了，那我们来一个1650呗。好，我赶紧啊，不然一会儿时间超了。那你想想，我回头那个 total amount 那一列字段是不是基于这个时间加10秒，也就是说17分的时候过期，对吧？好，那我们赶紧插入回车。这个时候我们查一下，t order mt 三，好，回车，现在数据都有，对吧？那其实我们等时间呗，我们刚才建表语句是基于这个字段加10秒，然后呢让它过期啊，让它过期。我们等一会儿啊，等一会儿。你看啊，这个字段加10秒，稍等一会儿，时间差不多了，你看已经过了那个点了，对吧？我们这个时候首先来查一下这张表，发现这个数据是没动静啊，因为它还没执行合并嘛。我们让它强制合并一下啊 ，table， t order mt 三。final 回车啊，我先看一下啊，好，那我们再查一下这张表，那这边可能会出现一个问题，就是什么呢？你发现它并没生效，对吧？我们看看啊，哪出问题了？Optimize table 这个查，那就很奇怪。我试一下啊，因为这个就很奇葩了。那这样，这样啊，这样我那个 click， 我重启一下我的 click house， 因为可能这个是我的问题啊。这是我的问题，我重启一下。
好，我再进来，已经重启好了，对吧？我们先查一下这张表 ，T order， MT 3还没有，对吧？我们手动触发合并，然后呢，我查一下这张表，大家看到没有？是不是成功把它处理掉了？那我之前这个问题在哪呢？其实它是这样，时间到期之后，它会单独再起一个合并任务的，是一个特殊的合并任务。那由于我的机器可能那个资源太少了，卡住了，然后呢，我就重启了一下。那我们重新试了一下，对吧？那大家应该不会像我这样。如果你个人玩的机器配置也比较低，特别是 CPU 比较差的话，那你可以尝试着说，重启一下，然后再手动执行合并。正常来讲，咱们就是到期，然后合并的时候，它就会自动清理掉了。这跟你机器资源有关系啊，太吃资源了，对吧？这个就是一个列级别的过期，你看设成了一个默认值，对吧 ？Total amount。好，行，那我们再往下看啊。那除了这种呢，字段级别还可以什么？表级别的。那么表级别就是来这个，咱们拿这个语法看看，是不是一个 alt table 的一个语法，跟 have 那个一样，对吧？要修改表的一些配置，就用一个 alt table 这么一个语法。那我对这张表改了一个什么 modify ttl， 那后面就指定整张表的 ttl 怎么个配置方法。那我呢，同样是按照什么呢 create time 加上10秒来设置的啊。来，那能刚才也讲了对吧，秒分小时天周月季度年，有这么多个时间单位，这个地方可以替换掉啊。那这个咱们肯定是按秒来演示的，对吧？那你想想，大家想想，我执行这一句会发生什么事儿啊？是不是根据 create time 加10秒来做一个 TTL 操作，对吧？但是大家想一想，它是全表一下删光吗？那肯定不是啊。那你想想，我这边是不是因为时间都一样，它其实是一行一行来的。你看这一行的时候，这行数据要不要删取决于什么？取决于这个字段的值，对不对？如果这个字段的值我加上10秒钟之后过了这个点，是不是整行数据被删掉啊？那在我们实际应用中，你可能说每条数据的时间都一样吗？那肯定不是啊。比如说这个是51 52 53，那你到时候是不是这一条肯定是先被删的呀，对吧？然后这一条才会到了点才被删嘛，这一条到点才会被删啊。所以严格来讲，整张表的 TTL 是不是根据每行数据来的呀，对吧？那我们现在执行的话，再查一下，你看怎么样，还有没有，是不是全过期了，对吧？我查这张表是不是全空了，因为咱们那三条数据刚好时间都是一样的嘛，所以它一删都被全删了啊。它是跟有一个判断字段的啊，判断字段啊。行，这个是咱们的一个用法。那其实呢，咱们看一下官网啊，这里，这个是哪呢？这个是 Merge Tree。Merge Tree 这里呢，大家看一看啊，往下拉，往下拉，它也有一个 TTR 的一个介绍啊。我看在哪，应该在比较后面的。哎，在这 TTR。那么我们刚才那种语法是不是属于这种啊？直接在表时，一个是指定列的一个过期时间，每一列都行，对吧？而且它这一句有一个提醒 ，TTR 子句不能够使用 key 的字段，也就是组件字段啊，组件字段。那么还有一种，如果我的表已经建好了，生产环境中往往是表先建好了，对吧？但是我没有指定 TTR， 那现在我想加上对某一个字段的 TTR， 行不行呢？可以啊，也是 alt table 的一个写法，但是这边它写的是什么 ？modify current， 就修改列的属性呗，相当于说对于这个列你重新定义一遍就行了，能理解这个意思吧？把整个列，你看这是列名。然后这个是什么类型？后面跟一个什么 TTL 语法啊，这样是可以的，是允许的啊。就是说你表建好没指定，可以后面再去指定啊。
那后面表级别的，咱们是不是用的这个，对吧？修改表 modify TTR， 这是整张表所有，相当于说所有字段都加上了这么一个 TTR 的效果。那其实咱们建表语法除了这个之外，你再看下面这种，哎，这两种建表语法也是可以的。什么意思呢？我 TTR 不写在上面，我写在哪呢？写在 order by 语法的后面，单独加一个什么 TTR， 可以吧？但是这种你想想，是不是对全表的？这个是对全表的啊。所以咱们应该是，就是你建表时候怎么指定呢？可以这么来指定，这是建表时指定啊。这对，好，那其实那后面有同学可能看到什么一个月对吧？那后面这个什么 to 什么 to 什么，这是干嘛呢？移动数据的，大家知道一下就行。移动数据就过期之后，我这些数据要挪到哪里去？你看，它有这么几种动作，一种叫 delete。咱们是不是没写 delete？ 它是什么默认的？那还有一种叫 to disk 或者 to 这个，那你看它的翻译，移动这一部分的数据到哪里了 ？AAA 这个磁盘下面，移动这个数据到磁盘 BBB 下面，对吧？就是挪动数据啊。我并不是真的想删，我历史的数据想把它放在其他地方，这也允许的呀。虽然过期现在用不上，我只是想把它打入冷宫，对吧？回头。真正需要我还可以找到啊，相当于说是一个归档啊。行，这是咱们关于 TTR 的啊 ，TTR。那么大家应该这个还比较简单啊，